论坛里面有贴我们每次上课的这个录影哈，然后上个礼拜大概主要几个重点呢，包含就是说这个有个我们范例档里面150亿的刮胡自串哦，那就是要把它切出来。那当然后面又衍生出另外一题，就152的那个长宽高刮胡都有。那如果说我今天资料刚好在刮胡里面，而且有三个刮胡。不过还好，是因为它的刮弧位置啊都固定的，所以我们可以用资料剖析有没有里面的所谓的固定宽度哈。那当然，未来还有一种情况是哦，那个位置如果是不固定的话，那你可能就要去找它有没有一些固定的符号哦，还可以一样可以用资料剖析。其实资料剖析哈，倒还蛮好用的哈。如果说将来你要做一些把资料分割取得其中的资料的话，那可以用资料剖析。这功能其实相当的好用哦。如果你不用资料剖析的话，那当然可能要花很多时间才能把你要的资料给取出来哦。不过呢，其实工作里面还有更多很复杂的，因为刚好如果你要的资料又没有固定的位置，又没有固定的符号，哎，那怎么办？哇，那你可能就是要用写程式的方式来解决了哦。那当然，我们这边刚好有资料剖析哦，所以可以用录制聚集。好啊，其他的话就是怎么样关闭那个提示啊？啊，其他的话呢，因为它有一个一直跳那个，哎，是不是要取代旧资料嘛？那当然你可以把它关闭哦。那关闭部分的话，就等于是自己要多写两行程式，一个是关，一个是开。OK， 哦，那实际上啊，以后录完聚集之后了哈，其实所以如果录制聚集的话，特别注意哈，最好就是说你录的动作要彩排过。然后呢，最好是用追踪，比如说像选取就不要用滑鼠选，要用 Ctrl Shift 向下，有没有 ？OK， 这就技巧嘛。如果你不用这技巧的话，那以后你录下来聚集啊，你就要必须不断再怎么样重新再录制，因为每次跑的范围，哎，如果要增加或减少，那当然不 OK 哈。那另外的话呢，你录下来聚集啊，其实里面的程式最好你要了解每个动作到底是怎么做的，最好加一些注解啦。哦，所以我录完之后，每一行有没有上方会用单引号开头加注解哈。啊，另外的话呢，就是录制聚集其实还是可以再加一些程式上去的啊，比如说我们写了一个所谓的关闭提示有没有？哎，什么 application 点 displace learn 有没有等于 false 关掉，它就不会一直跳那个东西了啊。那另外的话呢，上礼拜还有就是逻辑函数了啊，那比如说两重，主要是多重判断，哎，比如说A B C D 有四个选项的话，有没有？那第一个 if， 第二个是 else if， 一直 else 啊，最后一个就是 else 哈。反正呢，以后呢，如果你不止两个 true 或 false， 你可能有第三个、第四个、第五个、第六，那一直 else 下去。那除此之外，剩下的就是 else 啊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那个逻辑判断哦，就用到的机会相当的大啊。为什么需要用这个逻辑判断？因为就是你以后可以配合回圈嘛，大量让它自动帮你判断。你跟他讲说从哪一个列到哪一个列哈，哎，全部帮我做一个判断，判断什么？判断哪一个储存格或哪一栏的储存格里面，哎，你帮我哈判断这些资料到底有没有哪有个对应到一个公式哦。你哎，如果这个公式结果为 true 的时候，那你就告诉我，或列一个报表给我啊，抓出你要抓出来的资料，有没有？那这样的话呢，你就省掉很多力气，以前要眼睛看嘛，啊，当然现在的话呢，变成你就可以马上帮你把你要做的那些动作做啊，甚至你可以怎么样，再用一些格式设定，哎，比如说那个配合那个回圈嘛，哈，啊，你可以在上面多加一些格式，哈，啊，那其他的话还有我们上礼拜还有怎么把格式清除掉了，加那个格式，啊，有没有？比如说加什么颜色变成蓝色啊，底色变成黄色，然后加一个外框，有没有 borders？ 哎，框框，然后呢，把字变粗体，那可以加，你又把它拿掉，拿掉的话，后面什么，比如加什么 xl none， 哎，它就没有颜色，就把它清除掉。这个上个礼拜讲啊，最后是讲到绘制框线啊，也就是你将来要输出报表，你可能要画一个很复杂的框线，那实际上你可以怎么样，透过 VBA 自己写一下吧，其实也不复杂嘛，大概。像整个要画框线就一行程式，一个 range 加 borders， 那跟他讲说啊，你的那个 borders 的点 color 是 color 有没有？以后只要牵涉到颜色的话，那记得用 RGB 有没有？那 RGB 的颜色的话，
基本上反正就是红蓝绿嘛。那如果说你假设除了红蓝绿之外，你要去找别的颜色的话，那你可以找什么其他色彩，油漆桶嘛，哈，其他色彩。那你随便选啦，比如说你要这个颜色好了 ，OK， 那你可以把制定这边就 RGB， 你就把这个 RGB 有没有颜色填到那个 RGB 里面，那它就会帮你显示这个颜色。然后甚至你可以调一个调色盘啦，反正这个颜色的话，总共有1000多万种颜色啦，哦，等于是因为255乘应该256啦，2的8次方乘上2的8次方乘上2的8次方，也就是2的24次方种颜色啦，那就是大概1000多万，那根本其实不需要那么多啦，哦，你大概就记个比较常用的，哦，我的意思说，如果将来，哦，你要找 RGB 颜色的话，可以从这边去做调色盘。好，看你要哪一种颜色，比如黄色你就制定一下，有没有25250黄色，所以我上个礼拜讲，红配绿那就是黄色，有没有 ？OK 哈，啊，其他如果你要浅黄色的话你会发现只要怎么样，把底下蓝色加一点点，嘿，你会发现哦，加了浅蓝，加了蓝色之后啊，它就变浅黄色了，还蛮特别的。这个其实有点像那个你们如果。水彩画嘛，水彩一样嘛，不要调颜料嘛，挤一点，挤一点，挤一点，啊，挤多少才会变成浅黄色？你现在就可以试试看嘛，挤比例一的那个红的、绿的，然后挤一半的蓝的，你把它和在一起，那就什么浅黄色了，就调色盘原理嘛。OK， 不信的话，如果你家里有颜料的话，回去玩玩看。OK， 好，这部分的话呢，当然。上个礼拜的一些相关重点，那今天的话呢，我们接着就来看，所以上个礼拜的东西打开啊，启用内容嘛，所以回去记得啊，请各位回去一定要自己再把它 demo 一下，自己再把它重新做过，这个是丢这个公式有没有清除，然后成绩合格不合格一样清除啊，这个是除了成绩多重哈，然后再来就是多重颜色，我刚刚讲的，那也可以把它清除掉，两种方法。有用 clear 哈，不过 clear 会这边会框框会掉一个哈，那另外就是把框线清除掉，加框线一行程式 range A1 有没有到 H7.borders.color 有没有等于 RGB 就红的嘛， 25500就 OK 了哈，然后呢再来比较难一点就是这个加框线有没有这一条两双线，这一条双线，那主要是 borders 加一个刮弧。刮弧后面跟他讲说，哦，我要的是这个范围的下面这一条线，然后呢，你就是 lifestyle 有没有？哎，如果不记得，你可以看云端白板上面也有那个程式哈，或者是上个礼拜影片再看一下。哦啊，这边的下面这一条线，这边的右边这一条线，哦啊就完成了。OK， 那今天的话呢，我们要接着继续来看哦，所以待会啊，请各位就是把上礼拜这个打开来，然后做几件事情吧。第一个。就是假如哈，这个是将来我要输入资料的地方，那当然你输入资料特别注意啊，第一个要注意那个所谓的正规化。那什么叫正规化啊？记得哦，以后的正规化资料，如果你要做报表之前哦，请你不要做什么合并列印啊，然后做一些什么，反正你最后做出来资料就长得像表格就对了。你就不要让它不像表格，如果不像表格，你要做报表就是一个很麻烦的事情，你就要先把它变成表格的样子。那这个表格的样子哦，上面一定会有栏位名称，那下面就是放它每一笔资料，一笔一笔的资料，那这个就是类似于资料库的概念，反正资料库呢一定是一笔记录一笔记录一笔记录的这种概念，它里面就会有栏位。 OK 哈，所以哦，第一个啊，先输入这个栏位名称，那第二个的话哦，把这个说明删掉好了，底下我们将来要放资料，好，所以你把它删除。不过如果你把它删除的话，哈，会有一个问题发生，什么问题呢？有没有发现按钮怎么样变形了？对哈 ，Ctrl Z 一下，哎，为什么按钮会变形呢？跟各位讲一下啊，这个按钮要变形，我要跟有没有跟各位讲过？如果变形的话啊，主要原因是因为我这个跟这个按钮没有做设定，那怎么设定呢？你可以按 Ctrl 键。再去点它，一个两个嘛哈 ，Ctrl 键按住哦，然后再点它，这时候就选取这个按钮。那你按右键，它里面有个叫物件格式，有没有？物件格式里面呢，预设值哈，它
它的摘要资讯哦，它的大小会随时那个储存格改变，也就是说那个储存格刚不是删掉了吗？它删掉高度变零的话就变压缩了，哦，有没有？所以呢，你只要改什么大小位置不随储存格改变，按确定，就这个地方而已啦，哈、哦。OK， 那你就把这两列删除的话，那基本上呢就不会影响什么，影响这两个按钮。哎，不过底下的那个按钮也跟着改变，所以干脆怎样？不然你就是一不做二不休哦，干脆怎么样？全部都把它改好了，按 Ctrl 键怎么样？全部都改算了，以后的话就不会那个哈、哦，不会随储存格改变啊。这样做完之后的话，那我们就直接把这个删除掉啊，这两列删掉的话，你看就不会动吧？有没有？哎，稳如泰山了。OK 哈、哦，那待会我们要做什么呢？我希望哈、哦、填写资料，比如说再填其他人的资料，但是呢、哦、你会发现哦，将来如果你希望人家去帮你填资，或者是你自己填的话啦，会有个问题，就是说呢哈、哦，你没有一些规范的话，人家会乱填。那填完之后的话，会产生衍生性非常多的问题，比如说明明这边只能填成绩，他就给你填一个中文几分，他给你填120分，或者是填一个什么超过分数的部分成绩。那明明要打姓名的，结果他就打不是姓名，打其他资料，那就很麻烦哦。所以我们有什么方式做一个规范哦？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我们必须要再学习一个，在那个什么了 VBA 里面哈、哦，开发人员先打开，在那个 VBA 里面哈、哦，有一个功能，这个功能的话呢，你可以在这个 VBA 里面哈、哦，按右键之后插入哈、哦，有一个叫制定表单。那这个制定表单哈、哦，主要的用途就是，如果你希望哈、哦，哎，把那个什么了，把 Excel 当成类似资料库来用，也就是说，你今天呢要人家填资料，那你需要让他一个萝卜一个坑的填资料，那填完之后的话，他自动帮你把资料放到这个范围好了。啊，其实哦，我们填其实，哎，理论上哦，只需要给他填姓名，还有这三个成绩。那平均的话其实不用了，为什么？因为其实这个都可以自己再算出来的，合格不合格也都可以自己带出来，所以理论上哦，我们需要的部分呢，只要让他填这四个栏位，那他填完之后，我希望哦，比如说可以跳出一个表单，哦，然后他填完之后呢，自动帮我把资料呢放到这个列的第七列的下一列，最下面一列，填完之后，哦，自动再产生后面这三个。OK， 那这要怎么做？那最好的话哈、哦，可能连底下的框线也顺便帮我再画一个，不然的话你填的时候底下框线没有跟着过来，我、哦、感觉好像没有连续的感觉哈、哦。所以这部分请各位先把上个礼拜先复习，待会我们来看一下啊、有关这个表单设计部分哈、哦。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、哦。OK， 啊，所以另外的话就是说，把上礼拜的那个资料哈、哦，下方有两列多的，你就把它删掉。另外的话呢，在 A 栏、哦、上面加一个姓名、哦